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徐梦珍。猫空缆车换新装喽，吉祥物贡都拉携手其他吉祥物，一同搭乘缆车到猫空探亲、参拜指南宫、品尝铁观音茶的模样，全部呈现，带给大家满满的疗愈感。一起懒懒过新年，台北市长蒋万安和台北捷运台北动物紧急救援小组马吉猫共同推广猫空缆车系列活动。缆车新装赶在春节前亮相，让民众搭乘时可以感受到贡都拉、马吉猫、Emma 与小牛的陪伴。今年我们特别规划在利用我们年节前，也就是在猫缆维修期间，特别换上新的造型。我们感谢我们台湾动物救援小组以及马吉猫，我们共同合作，推动相关动物保护、动物救援以及生命教育各项的意义活动，让很多带着孩子的家人，利用年节期间到猫空，或者搭乘猫缆到猫空这段期间，让孩子可以更进一步了解生命教育的意义。他回来的时候呢，大概只有1个半月大哈。那当地的居民是说，他那个狗爸爸、狗妈妈应该都是被那个捕兽夹夹伤，然后重伤不治都身亡了。那事实上，他们总共有5个兄弟姐妹，然后也都陆陆续续夭折了哈。那只有小布他是非常幸运存活下来的。那事实上，在台湾各地有很多像小布一样的这种流浪动物，他们可能是被遗弃，然后被虐待、生病、受伤、无家可归，然后孤苦伶仃的哈，真的很需要我们去关怀，然后我们一起能够伸出援手。然后今天非常高兴能够跟那个台北市政府、台北的捷运公司还有猫缆合作，然后非常感谢那个蒋市长的大力支持，好，非常感谢。然后能够让我们的吉祥物，这也是我们救援回来的狗狗，它叫做 Emma， 然后这是一只猫咪，它叫做小牛，然后它成为我们的吉祥物，然后能够跟这个猫缆呢，猫车缆车结合在一起，然后让他们能够翱翔在台北的天空，我觉得是非常棒的一件事情，要非常感谢，再次的感谢。那我们知道，事实上我们说我们要友善动物哈，事实上也不只是局限于猫咪跟狗狗而已啦哈。然后事实上世间万物都是非常有灵性的，所以人与环境的永续共存一直是我们努力的目标。然后希望我们大家一起努力来完成。那最后呢，再次的感谢我们的蒋市长，非常感谢哈，还有各位长官大力支持。今年猫空缆车由可爱的动物们担任代言大使，打造生命教育车厢，介绍动物保护及环保议题，从教育开始向下扎根，让台北市成为动物宜居城市。那其实我们市府团队上任之后，对于动物保护、流浪动物的救援、宠物照顾一直非常重视，所以去年我们也是跟捷运公司合作，我们推动宠物专车，也就是让市民朋友可以带着宠物，不用放到宠物笼或牵着牵绳，可以让他们很自在，跟我们一样享受搭乘捷运的乐趣。那一次活动，哇，反应非常热烈，所以未来我们也会规划，考虑持续举办，甚至扩大，增加举办的日子。另一方面，我们也持续推动台北市各个公园，就是宠物狗公园的规划。那另外，我们也落实相关动物保育，还有生命教育意义的课程，落实在校园里面，我们都会全面的来推动。那当然，大家今天看到的猫空缆车，刚刚董事长告诉我们今年这个月正式完成所有钢缆的更换，所以搭乘猫缆绝对是非常安全、安心。那最后，我想再次的呼吁大家在年节期间真的可以好好的来动物园逛逛走走，这非常适合全家人，带着孩子不分年龄层都可以来好好的看看我们动物园很多新的规划。我们园长也在这里园长上任之后有很多创新的做法，非常欢迎大家来。同时搭着我们重新换新装的猫缆，到猫空。沿路欣赏风景，猫空可以喝茶、逛逛走走，也可以到指南宫、张山寺泡杯茶，
祈求来年一切顺心，财富满满。我们预期今年的过年会有更多的游客来到猫空，因为今年的猫空的那个鲁冰花海非常的漂亮。那我们预期今年应该会有更好的这个营业的这个效果。过年的时候呢，大概我们都会有差不多12000、13000，甚至于说最好的时候曾经达到快要2万。其实这一次的换新装呢，主要是跟这个马吉猫还有台湾紧急救援小组这边有一个合作。那我们的车厢以及内装还有我们的车站都有换上了新装。那这个部分呢，是可以请那个旅客在搭乘的时候有一个舒适的空间。台北市长蒋万安也在现场挥毫，除了祝福新年快乐外，也期盼动物友善福利持续推动。2月3号到2月14号期间，只要购买票券满额，就有送限量磁铁。期间造访猫空站的樟树步道，还有盛开的鲁冰花恭候大驾。夜晚的猫空光环境也闪烁迷人，欢迎民众到此走村。记者温俊台北报道。为珊瑚量身打造适合生长节能的温室珊瑚保种中心正式启用。中心营运的电力100%为绿能再生电，是亚洲第一座零碳珊瑚保种中心。预计以3年复育10000株珊瑚为目标。潮境珊瑚保种中心正式落成。结合珊瑚复育及科技自动化专长，为珊瑚量身打造适合生长且节能的温室珊瑚保种中心开幕启用喽！这座珊瑚保种中心营运的电力100%是绿能再生电，是亚洲第一座零碳珊瑚保种中心。预计将以3年复育10000株珊瑚为目标。这个潮境公园前面就是一个1.1公里的一个保育区、一个保护区，在一个保育区下面，那去试验这样的一个不同种类的珊瑚，这样的温度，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那是什么样的种类，它可以一直持续的延续。如果有一些是生命是比较可能没有办法这样抗拒这种多元的环境，那我们又应该要用什么样的一个技术，让它能够继续能够延续它的生命？海科馆携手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打造零碳珊瑚保种中心，确保基因的多样性，让台湾珊瑚在面对更加频繁的海洋热浪时，展现较佳的耐热韧性。2个机构努力的把它做好，我想我们以后会尽我们所有的力量，要把它做起来。目前海科馆内保有40种珊瑚，约1400个群体，并尝试野外移植680个珊瑚群体。未来预计将持续收集不同种类的珊瑚，进行保种与研究适合的人工养殖条件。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台南市东区糖厂总公司福利社自民国80年创立开始，为配合台南副都心商圈发展，进行老店改造计划，融入希腊蓝白风格及国宝级糖厂胜利号与乌苏林车站意象，希望变身为台南的新打卡热点。位在东区生产路台糖福利社，过去一直都是台糖冰品的贩卖部。随着年代久远，让原本贩卖空间看起来阴阴暗暗。为提升消费体验，台糖公司从去年启动环境空间优化，不但外墙屋顶融入希腊蓝白风格，而且与国宝级糖铁胜利号蓝色车厢配合，有月台有车厢，更将乌树林车站融入彩绘当中。因为这个建筑物应该都有30年以上了那当时破破旧旧的，有铁皮也生锈了，然后有墙壁也裂掉了，场地庭院都蛮阴暗的，蚊子也多。那时候想说先把那个环境弄好，后来想说是不是也该把建筑物也稍微让它新一点这样那时候我们就讨论过说，那用什么的理念什么想法去。原本是绿色，我们想说，是不是来个那个蓝白相间的，比较有那种希腊风那种感觉啦。好，那时候就开始蓝白开始弄，弄一弄，后来想说，蓝白跟我们的那个胜利火车又相关，胜利火车又蓝白色，所以是不是把这个
这一面墙面把它弄成一个像胜利火车，刚好弄一弄，还蛮像的，蛮像的，然后又开始连结，然后想到既然弄了火车，是不是弄个月台？也不错呢。然后想就弄个月台，月台之后，有月台，是不是该有一个火车站？我们刚刚我们乌树林火车站那个景呢，把它拉到我们这个彩绘墙上面，所以把它让它这样慢慢连接起来，然后整个环境也好，整个那种视觉民众的反应也都不错。从环境空间的改造，不但外观看起来变明亮，而且还将老树保留。贩卖部里面不但有设计成车厢的座位，还有木窗与窗台镂空设计。坐在窗边吃台糖的冰品或喝杯咖啡，还能透过镂空看到外面的景色。难怪连台北赖女士在听到同事的介绍，也特地前来朝圣。她认为该地点未来一定成为新的打卡景点。很棒啊，很吸引人，而且这将来一定是一个很棒的网红打卡景点。我是住在台北，可是我就是看到我同事分享，他告诉我说这边在改变，我就专程下来看的。刚才拍了5分车，那5分车都是我们小时候的记忆，就是以前小的时候，他那个车子是在甘蔗，我们小时候印象非常深。他现在放在外面展示的话，真的很有意义。新改装台糖福利社以蓝顶白墙配色，散发浓浓的希腊风格，加上台糖真材实料的冰品及美式咖啡限时特卖，只要铜板价，相信一定会吸引许多民众特地前来。记者林根台南报道。您玩过魔术方块吗？您知道魔术方块还可以像变形金刚一样改变外形吗？现在就让高雄的阿强老师带我们一同探索魔术方块的奇幻改造世界。这是魔术方块，这是魔术方块，这也是魔术方块。是的，您没看错，魔术方块像变形金刚一样变形了。不管是圆柱体、粽子体，还是正立方3叠合体，配上不同的颜色贴纸，变得更五花八门。不只让玩家视觉受到干扰，破关困难度相对提高，也让手上的益智魔术方块瞬间变成一款玩具艺术品。它其实在转的时候，那各种形状就会提供各种的愉悦感，然后你在欣赏那个变化的感觉就会很好。手上拿着刀具及夹具，不停地对魔方进行拆装。这位是号称魔术方块改造达人的阿强老师，以及2位达人玩家，向我们展示如何将传统3×3魔方加以变形以及困难度升级。会这么做，就是因为一般的正立方体魔术方块已经不能满足 puzzle 迷。3×3玩久了会觉得无聊，所以我们就想说把3×3的造型呢，把它改成像数学上其他的多面体。那改造这个乐趣主要就是手做啦，因为你手做做完一个成品之后，会觉得会有一个莫名的一个成就感。然后看别人在玩的时候，会觉得这个是我做的东西，那大家可以来挑战。一整个房间柜子里全都是阿强老师历年来的魔术方块改造收藏品，数量之多，复杂的程度叫人叹为观止。而2位达人玩家也带来改造之作，就是要让你玩到尽兴。它其实是一个魔方，那因为它太可爱了，所以我就帮它做了衣服。那它是一个很大的4面体，所以为了形状，就是有一个 K 很可爱，因为人在高雄，所以就做了一个 K 的造型，纯粹就是好奇跟好玩。然后在改的过程当中，当然也进一步确认了很多解题上的有趣的东西。我一开始是从 Twisty Forum 开始，然后做了一些手工改造魔方，然后后来就有一些朋友也加入，然后那个过程其实蛮好玩的，大家就互相分享，然后中间交到很多有趣的朋友。不是只有阿强老师以及2位达人玩家，全台湾还有一群 puzzle 魔方爱好者，一年一度举行大型聚会，一同讨论及分享所长。期间更是吸引国际人士参与，形同是魔方国际交流盛事。阿强老师及玩家们便希望透过魔方教学与魔方改造，促进更多人加入，一起来体验魔术方块这个奇幻世界的无穷魅力。记者张世明高雄报道。
台湾首次玉皇上帝信仰结合妈祖绕境盛大庆典，即将在农历初9、国历2月18号登场。这次特别邀请全台5大妈祖一同绕境，邀请民众共襄盛举，为天公祝寿，也向妈祖祈求平安。3、2、1，起鸣锣！敲响铜锣，宣告台湾首次玉皇上帝信仰结合妈祖绕境的盛大庆典，庆贺95至尊玉皇上帝圣诞万寿庆典活动即将在2月18号登场。这次特别邀请桃园仁海宫慈护宫、北港朝天宫、白沙屯拱天宫跟后龙山边妈祖宫等5大妈祖，在正月初9天公诞辰之天，在桃园绕境祈福。立法委员邱若华同时也是庆典主委，在宣传记者会中也邀请民众踊跃参与盛会。的初9，我们农历正月初9天公生的这一天，霄里玉元宫特别举办了庆贺95至尊玉皇上帝圣诞万寿庆典。那盛大的在我们八德区还有中坜区的天上圣母净凌霄绕境盛典赐福桃园。那在这边，若华要特别感谢我们有功这一次的支持，要感谢北港朝天宫，还有感谢白沙屯拱天宫、山边妈祖宫、中坜仁海宫、桃园慈护宫，还有中坜拱元宫5大妈祖的团队，对我们霄里玉元宫的大力支持，并一同的来为我们桃园市民来祈福。副市长苏俊斌表示，自己参加过多次妈祖绕境活动，玉元宫将各地最虔诚的妈祖信仰力量都汇聚在桃园，非常不容易，也是很难得的机会。一般的天公生都是在初9的时候展开祭祀，玉元宫这次将庆典扩大。主委段树文希望借由宗教的力量净化人心，让市民朋友对未来更有寄望，让桃园变得更好。那这次是最不简单的，是我们以往就是正月初9的拜天公啊，可是呢，我们结合了台湾的妈祖信仰啊，那尤其是我曾经听过一个学者告诉我，台湾最有机会纳入世界遗产的无形文化财就是妈祖绕境活动，这是桃园宗教的一大盛事。也是把各地最虔诚的妈祖信仰的力量集合在桃园，然后呢，我们在正月初9一起第一次这样子发扬光大。记者会中不仅特别请到神将团队现场，让观众抢先体验庆典的热闹，也请到国乐团带来精彩的表演，鼓励民众一起共襄盛举，为天公祝寿，也向妈祖祈求平安。庆贺95至尊玉皇上帝圣诞万寿庆典活动将在农历正月初9、国历2月18号登场。绕境活动分为中坜县新街国小跟桃园县八德至玄宫，各路阵头会在下午5点汇聚在八德霄里玉元宫，举行天上圣母洗尘接风仪典暨玉皇上帝祝寿盛典，邀请大家一起来参加。记者赖武一桃园报道。2024新北灯会将在2月16日到3月3日，在新北大都会公园熊猴生乐园旁盛大举办。今年以龙腾新北、福耀云沙为主题，规划9大主题灯区、5大特色活动，打造12米龙宫主灯，也首度与好想兔 IP 联名，还有重磅卡司、美食市集、马戏游街，还有亲子剧团等，让大家周周有不同的惊喜。由铁士力文化艺术创意团队带来结合传统家将和庙会的舞蹈，搭配振奋人心的鼓声，为2024新北灯会记者会揭开序幕。新北市秘书长邱进斌表示，新北灯会每一年吸引100万人次参观，今年主灯龙腾新北结合了传统花灯以及金属艺术，打造12米巨型龙宫。青龙主灯和凤凰、天马、九尾狐、金鱼等奇珍异兽搭配声光变换，演绎山海经传说，带来多重视觉飨宴。
并且特别邀请西班牙艺术家展出太阳能灯艺装置，让大家看见灯艺装置结合环境永续的美学。欢迎大家前来赏灯同乐。龙腾新北，福耀营销。那新北灯会一直是我们在新年期间新北市一个非常重要的活动，尤其是今年是甲辰龙年，是一个非常吉祥的一个年。那我们今年呢，以龙为主题。那因为新北市呢有山有海，所以呢，我们取《山海经》里面的奇珍神兽这样的主题来制作我们的灯笼。在这一次的灯会里面，我们总共有9大的一个灯区，那5大特色。那在灯区里面，包括主灯区，包括亲子，当然我们也结合了艺术、科技，当然还有非常重要的，我们很多的宗教团体的协助来赞助。那当然，我们也结合了艺术家，还有小朋友等等这些相关的在9大灯区里面都可以呈现出来。当然，除了看灯之外，我们也希望在活动的过程里面能够有美食，让我们的所有的朋友可以在这边享用。那除了灯区以及美食广场之外，那在我们的5大特色里面，包括我们可以跟好享兔这边来做一个连线。那我们也邀请了我们的韩流天王毕书尽还有我们的饶舌团体，还有包括国际的这些舞蹈团体。那包括在活动里面，我们有27个场次的相关的活动。3、2、1，新北2024灯会，融合新北，不要云霄正式启动。民政局表示，今年灯会在2月16号晚上7点点灯。9大灯区除了主灯每半小时展演3分钟，还有宗教祈福、AR 虚拟科技、泰国风情、新北山海、艺术互动、彩绘灯笼、泰迪熊、侏罗纪等灯区。周边也有光环境，让大家拍到手软。为期17天的新北灯会，每一周也会开箱惊喜的人偶见面会，有好享兔、Momo 亲子唱跳等，还有人气偶像毕书尽。新生代饶舌团体 Solarian 等接力开唱，并规划近100摊市集，陪大家欢庆元宵。记者赵世渊新北采访报道。2024台北灯节开跑，第一阶段点亮光廊、喉楼祭祀、光年秀、武力全开，畅享魔力瞬间。4座灯组率先亮相，还有灯主9小龙在灯区周围巡游，带您来看看。台北灯节首创分阶段开展，中华路2侧光廊闪烁缤纷，捷运西门站周边的4座灯组也已亮起，让旅客过年前就能到西门町逛街赏灯，感受渐浓的年节氛围。红楼祭祀、光年秀、武力全开，畅享魔力瞬间灯组率先亮相。我们路过来这边逛逛，然后就看到，所以走过来，很漂亮。而且觉得还蛮特别的，因为它上面都有红楼的一些祭祀，会想去就是知道上面的图案是表示什么这样。而且红色真的蛮漂亮，拍起来很漂亮，有种红地毯的感觉。对，感觉可以来，感觉很漂亮。就是趁着过年走春这样。然后我们期待在过年前，好朋友们如果到我们西门町、到台北来，尤其到西门町地区来逛街，他可以先来欣赏这几座灯组，也期待透过这些灯组，能够让我们的朋友们可以来了解到西门町的这个商圈的特色，以及当地的历史故事。那这其中呢，我们也会有9小龙的车队在这个商圈周边来巡游，那就是希望透过9小龙车队的巡游，能够把我们周边的这个游客们带到我们商圈中间来，好让我们的人气更加的聚集。尤其像我后面的这个红楼祭祀的灯组，它是由我们策展人刘志良老师，还有插画艺术家李信惠老师，他们2位共同创作，透过雷射雕刻的技术，把西门地区发展的历史从洪门的角度来把它刻画出来。现在在我们2侧的这个作品，其实就是我们的9小龙
那九小龙的意义呢，其实就是我们之前的谚语“龙生九子，各个不同”。那我们也就是说，让这个作品去让大家知道，其实每个人都有个人自身的特色，不用去追求跟所有人的一个相同的认同感，而是找出自己的个人与别人不同的那一个特点去加强发扬。所以我们利用这9个小龙呢，它其实是用我们的3轮车去改造的一个传统花灯的灯组。那上面我们结合了人力的踩踏，以及我们其他前面有一个绿能灯组行街，甚至穿过我们的中山堂到红楼，到我们康定街到电影公园，这范围都是我们的一个游走范围。那我们会兵分3路，从2月17开始，天天在整个灯区当中巡游。我们欢迎民众到西门町来，一起去找龙、去抓龙，拍下他们的身影，甚至可以去兑换很多很好的优惠的一些纪念品。对，那我们都称为他们是龙的孩子，9子各个不同，也都是即将长大、各自成龙的一些作品，所以大家可以来这边体验，可以来看看他们的身影，然后一起在整个西门町去找寻他们所在的地方。即日起到2月29号，穿着有龙的元素或是模仿龙的动作，与台北灯节任一个灯组拍照上传，并且在台北旅游网 FB 活动留言，就有机会抽西门町周边饭店住宿券。周边宫庙商圈也响应，推出许多精彩活动，轮番上阵。那我们今年主灯是用全金属的方式打造，对，那我们突破以往没有用太多大型的花灯或者是 FRB 的灯组去做塑造，可是我们一样在它最主要的龙的眼睛的部分，我们还是用了传统工艺元素花灯去做表现。那我们希望能够在现代以及传统当中取得这个平衡点，然后让它能够融合在一起，同时也表现出我们西门町的在地特色，就是现代与传统的共融。对，那我们整个主灯的部分呢，希望呈现光荣，也就是所有在西门町，不管是在台北还是西门町西区的好朋友们，都能够在今年龙年能够呈现光荣的一个部分。因为龙的部分呢，应该是说龙的部分，它其实是一个12生肖当中我们唯一没有见过实体的一个生肖。对，所以龙的诠释，我觉得就是以个人的一个观点去做表现。那我们希望的龙能够在台北的时候，它是能够呈现精神、呈现威猛的一个状态，带领着台北能够面向国际，冲向全世界。其实对美的这种感觉，其实大家都各自都很主观的哈，所以很难说当每一个人都非常喜欢一件事情。再美的事情还是有人从不同的角度去解读嘛，所以我们其实尊重所有的好朋友们的解读，但是有一个事情就是说，有讨论就是好事，就代表说其实我们是非常引起大众注意的。那当然在讨论过程中，如果我们可以改善的，我们都会改善。那我们也期待透过这样的讨论能够让大家都愿意到现场来看看我们的主灯长什么样子，也期待透过这次的这个热烈的讨论可以让我们今年的这个参观的人数能够创下高峰。我们这次除了我们观传局的跟商圈以及这个企业结合之外，产发局也特别邀请了几百家的商圈的业者来跟我们一起参与这次的活动。那所以民众如果到我们的这个到我们的灯节的现场来赏灯的时候，会有许多的这个商家配合相关的活动，包括旅宿业的住宿也有所以我们期待这个民众都能够透过官网。4座灯柱透过传统艺术、街舞文化、光影技术传递新年氛围，带头揭开龙年新气象。每个灯组各具特色，民众可以一次欣赏到传统、现代的创作，展现灯节丰富多元的文化内涵。记者张启腾、翁宇俊台北报道。台湾10大灯会府城普济灯会今年迈入第12届。1800盏彩绘灯笼高挂，景象十分壮观。点灯当天就吸引许多人潮。台南市汉文化协会更自发性穿着汉服逛灯会，重现古代场景。3、2、1，台南普济灯会。台南市长黄伟哲与许多贵宾一起为府城普济灯会启灯。今年灯会规模更胜以往，总共有1800盏的彩绘灯笼。主灯邀请到艺术家弘毅展出作品《金龙又有鱼》。这是普济灯，伊家是迄个台南第一间的王庙，它其实已经古办12档所以这其实一个传承一个文化，所以每当都有真侪人来遮参观。咱台南真正
若是顶港有名声，下港有出名。启灯当天有传统义阵、傀儡戏的精彩演出，台南市汉文化协会更自发性邀集15位成员，穿着汉服来逛灯会。除了推广汉文化，也想要还原400年前的历史场景。秦汉魏晋南北朝各种朝代的所有的一个衣服，穿着汉服走在台南的灯会上，跟大家一起庆祝台南400。今年普基灯会展期将持续到3月9号，结束后也将选出400盏灯笼，移师日本做展出，将台南400的在地文化推向国际。记者邵怀谈的报道。2024桃园灯会闪闪桃园，闪闪桃林为主题。此次在南昌营区及虎头山创新园区规划2大灯区，有特色风格互动光彩装置、古代汉服市集，还有科技互动与艺术作品。跟着镜头带大家一起来看看。请启动，准备倒数3秒，3、2、1。2024桃园灯会以闪闪桃园、闪闪桃林为主题，将在南昌营区跟虎头山创新园区规划2大灯区。桃园市政府特别举办宣传记者会，邀请大家从2月21号到3月3号到桃园来看灯。同时，今年还规划汉服市集，重现古代元宵氛围。记者会中也特别请民传大学的同学换装抢先，让观众体验重回古代的感觉。地点在我们虎头山创新园区，还有南昌森林运动公园，还有连接2个灯区的桃林铁路的步道。那么这3个地方都会布置得非常美轮美奂。我想我们的所有朋友会非常期待。看完了一个灯区，走过桃林铁道步道到另外一个灯区，桃林铁道的2旁也布置得非常非常漂亮。另外，我们的表演也都不间断，我们还有我们的汉服展示，还有澳洲来的表演团体表演科技艺术，非常非常吸睛。除了精彩的灯会，记者会中也公开今年的3款小提灯，都是以回收的环保材质打造，有大小朋友组装的宝陶龙跟陶器龙，还有搭乘大众运输去灯会才能拿到的限定春陶共融，不仅美观，还能变成收纳盒，相当有特色。次呢，我们特地用这个100%回收的这个环保材质制作的这个手提灯是完全不会有任何的浪费，也没有任何的纸质在里面。那100%环保的目的呢，也希望可以跟小朋友们一起寓教于乐。同时，这次有2组提灯的设计我们陶器龙跟淘宝龙呢，特别是淘宝龙，它完全就是设计就是一张纸，希望可以简单的就折叠起来，让小朋友们呢也能快速完成这个灯笼。那另外呢，比较复杂一点的这个陶器龙呢，也可以在这个灯会结束之后有这个存钱筒的功用，欢迎大家来。那这一次在灯会的时候，我们特别也跟方文山老师合作策划了这个宋代的这个市集。那现场呢都有非常多我们的这个老师工作人员在带大家体验这个传统汉服之美，也欢迎大家到我们的现场一起来体验。2024桃园灯会在虎头山创新园区设置古穿今风格的互动光影装置，穿过长廊就能到古代的汉服市集。今年更创新规划公庙灯区，邀请桃园在地神明到现场庇佑民众。南昌营区则是科技互动跟国际艺术作品，2大灯区各有看头，邀请大家一起来赏灯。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欢度龙年，树林区公所今年在树林火车站布置了飞龙造型的灯饰。初一到元宵期间，在镇南宫以及海禅明寺有各种精彩活动，欢迎民众前往欣赏。树林区公所在树林后火车站布置了应景的飞龙灯饰，让火车站广场增添更多春节喜气的氛围。除了火车站广场以外，今年灯会将会同步在树林镇南宫及海明禅寺等地点登场。今年度在树林区新春灯会是第19年，我们在后站广场布置有神龙一座，介绍给大家，代表今年的运势。国运昌隆。另外的灯区还有在树林镇南宫以及海明寺各有灯饰的展示，欢迎大家来参观。灯会期间是1月27日到2月23日。那另外我们在灯会期间也有嘟嘟小火车，地点是在我们后站广场。
那日期呢是2月的7日到2月23日，欢迎大家一起来。除了静态的灯饰以外，过年也有各式的活动能够体验，包含小朋友最爱的嘟嘟小火车将会在2月17号开始在树林火车站广场开放小朋友们乘坐。2月25号海明禅寺则将会办理绕境活动，及2月18号在树林镇南宫的钱包彩绘活动。灯会期间的系列活动有嘟嘟小火车，日期是在2月17日到2月23日，地点是在我们后站广场。欢迎大朋友、小朋友一起来，准备2张发票，免费搭乘。另外，还有在2月7日到2月27日，海明寺有灯区活动以外，在25号这一天，海明寺也有办理车行绕境的活动。另外，我们动态的有2月18日在镇南宫举办 DIY 彩绘钱包的活动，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最后还有2月24日的镇南宫，我们有亲子活动，会发放荧光棒给大家，欢迎大家一起来。透过一系列的节庆布置以及精彩活动，带给乡亲们丰富趣味的过年走春行程，让大家用愉快的心情一起迎接龙年到来。记者跟新北采访报道。高雄黄色小鸭和冬日游乐园活动吸引大批人潮。高雄市交通局鼓励民众多搭捷运和轻轨，同时提醒轻轨光荣码头站在热门日会取消上下客服务。另外，捷运中央公园站和3多商圈站则有接驳车协助疏运。高雄轻轨光荣码头站上挂上红布条，上面标示几个时间，显示当天12点过后取消上下客的服务。车上也有这样的广播讯息：1月27日至2月25日，黄色小鸭展览时期每逢假日，12点开始至营运结束于 C10光荣码头站，不提供载客服务。高雄轻轨感谢您的搭乘。原来是为了避免冬日游乐园期间光荣码头挤进大批人潮，造成危险。不少游客也都能够理解这样的措施，会到邻近的站点搭轻轨。因为像台北他们在跨年的时候，也是会有一些站它是管制的。就是不给人家上下车。如果你要来观光旅游的话，还是要事先做一些功课比较好。为了疏散人流，所以会把它放到另外2个站去，是可以接受的。要可能过去那个真爱码头那边吧。依据过去的经验，容易造成比较混乱了，所以到时候车上也会去做一个广播，那请民众要上下车，就是从前后站。好，比如说在真爱码头站，那或是在前一站旅运中心站都可以下车。另外，搭轻轨看黄色小鸭到冬日游乐园玩也很方便，只要再步行几分钟，或是再搭公车前往也是可以的。市府交通局还特别在捷运中央公园站和3多商圈站安排接驳车，可以到达英雄路和轻轨旅运中心站，方便游客来往。2个路线的接驳车啦，一个是从中央公园，那可以搭英雄路下车的时候，我们走过来就是要看小鸭，就是比较方便的。这是一个免费的接驳车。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黄一的区间车，就是另外额外加开，那就是从3多站接到旅运中心。那如果你是带着小朋友要去那个游乐园玩的话，搭这个会是比较方便的。不过，高雄市交通局还是提醒民众多搭捷运和轻轨前往活动现场，因为会场不会提供汽车停车场，也由于腹地有限，周边会有2阶段的交通管制，周边道路禁止临时停车，也会加强临停取缔。公园路以南这边地方会做一个管制，然后从七贤路到爱河之间这一段，那到时候如果车流更多，我们会扩大管制到五福路。那在西侧原则上就是管制在海边路的地方，人潮更多，那管制的范围大概也是会扩充到成功路这个地方。那如果你真的要开车，也麻烦停在我们捷运周边的停车场，然后再利用捷运，然后转成我们大众运输工具进到会场来。高雄市每当有大型活动，市府交通局都会规划交通管制，民众也渐渐习惯多搭捷运和轻轨，部分站点管制不载客，以及不开车省去停车和塞车的麻烦，让办大型活动不再有交通堵塞的问题发生。记者苏焕君、赖昌邦高雄报道。新的一年想换新家具的民众看过来，位在台南市东区有一间强调客制化的家具店正式开幕。不管色泽、材质，甚至想要搭配风水，
都有专人到府服务。除了能够满足个人需要，还可以借着家具提升个人运势。进驻台南市东区精华地点，占地150坪，斥资千万装潢，拥有7个主题展区的家具店，迎接新的一年，正式举办开幕剪彩，场面盛大热闹。3、2、1，请用剪！祝福爱丽丝台南森赏旗舰店生意兴隆，财源广进，大展宏图，大业千秋。房价真的是太高，所以坪数呢可能会越来越缩小。那所以其实定制家具呢，在这方面就是非常的适合现在的就是小家庭。假设说空间没有这么大的话，我相信利用就是客制定制的家具，它可以让我们的空间的这个尺寸呢跟家具更为的结合。家具店1楼大厅的装置艺术是以鸟巢为构想，就是强调以家为中心，要让参观家具的民众像欣赏画廊般的优雅舒适。我们也没有所谓的门市小姐，所有的员工都是所谓的家配师，那会依照你的需求，然后去帮你做客制化的搭配。所以你只要说有任何尺寸、颜色，或是说规格的不同的，我们都可以特别帮你做定制。面对2024新的一年，业者除了在台南首创家具家配师，可以到府协助家具在色泽、材质等方面的设计丈量，甚至从风水的角度来分析如何增强自己的运势，成为居家设计新的潮流。青龙年呢，我希望大家呢可以选择适合自己的这个五行的颜色，然后配合自己明年的整体运势。我相信有这些颜色的就是搭配呢，大家的整体运势，明年呢财运一定是非常好的。家具业者强调，他们的家具不只是产品，也是艺术品，更是生活故事的一部分，希望提供在地民众新的选择。记者郭文吉台南报道。八德3号社宅不仅有天井与大片落地窗，还拥有2万多册的藏书，并规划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主题专区以及亲子共读区。桃园市长张善政也特别到场视察祝福，希望能够提供民众优质的生活环境。幼儿园小朋友在台上卖力舞龙舞狮，以趣味贺年歌曲猛翻全场。目前全桃园第2大的社宅八德3号社宅在3号上午举办了入厝典礼，现场安排在地特色工艺市集以及趣味着色比赛，提供社宅的居民走走逛逛。桃园市长张善政也特别到场祝贺，称赞这栋社宅不仅坐享地利之便，更提供幼儿园、微型运动中心、图书分馆等7项公共设施，让入住率超过了90%，期盼能提供民众优质的生活环境。八德的3号住宅，一共有500多户，是我们桃园规模第2大的一个社会住宅。大家可以看到旁边这个社会住宅设计的美轮美奂，非常的优质的住宅环境。同时1楼我们搭配了有我们的幼儿园，2楼搭配的我们是图书馆，所以在这个整个公共设施的配合上面来讲，也是非常的完整。那么附近这整个区域，公共机能也非常好，有市场，有学校。那么再一次恭喜他们今天正式入住，入住率已经到了90%了。所以我非常高兴看到我们的社会住宅能够推出这么受到我们市民的欢迎。另外，典礼当天也同步启用位在2楼的八德图书分馆新空间，张善政也前往视察体验。新馆不仅设有各项科技设备，提供民众自助借还书，更拥有高达2万多册的藏书，还规划主题书展空间，以及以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 SDGs 为主题的专区藏书，搭配舒适的沙发座椅和大片落地窗设计，可说媲美知名文青书店，获得张善政和其他人连声称赞。图书馆设计的非常亮丽先进，里面的书籍也非常多元化。进去看到了有儿童书，也有一般成人的这些益智的书，我觉得也是非常多元化。也可以让我们八德不管是什么样的民众背景，都可以充分的运用。这是我们全新设计的一个馆，馆藏高达25000册，总共有192个位置，占地将近2000平方公尺。各位可以看到，我们采取的相当温馨简洁的设计，
那很多的民众一进来都惊呼：哇，这个比成品还要漂亮。那重点是我们这个馆藏是在社宅里面，所以这个社宅的民众将是我们优先服务的对象。另外呢，我们这个馆的特色是永续家园，所以可以看到我们所有的建构的材质都是永续的，而且我们也开辟了一个专区，叫做 SDGs 区。各位如果有兴趣的都非常欢迎来我们八德3号馆来借阅这些有关 SDGs 的书籍呢。那你可以了解更多，那也可以身体力行改变我们的地球，增进我们的环保世界。台湾市立图书馆八德分馆主任也进一步介绍馆内的空间设计，天井和一廊可改造成多功能的艺文展演空间，而亲子共读区更特别收录了中英双语绘本，希望能吸引在地的小家庭一起大手牵小手走进图书馆，爱上阅读，培养阅读习惯，也带动在地的阅读风气。我们八德3号社宅这边，我们有特别规划了一个天井区，它是主要是有一个自动的屏幕可以打开，让外面的自然光可以自动照射在边。那天井下面，我们自然而然我们就来规划艺廊，就是除了一边是可以展示家的作品以外，另外一边我们也可以规划就是小型的电影院，所以我们会有这样的设计。那另外一边呢，在亲子共读部分呢，原则上因为社宅主要是小家庭为主，所以我们当初在规划的时候就有规划一个亲子共读的区域。那里面藏书大概有8600册的是主要是亲子适合亲子的，包含了立体书0到5岁的儿童外文，还有一些绘本的。那我们也不断的会更新，那利用亲子共读区的部分来办一些说故事活动，然后也利用天井这边的一些电影啊、艺文。会跟儿童的搭配，让这边的行宿就是社宅的居民都可以很喜欢的带小朋友从小就来这边图书馆来进行阅读活动，能制造更多的一些阅读的氛围，也可以提升我们的知识素养。新启用的图书分馆即日起展开试营运，每周2到周日开馆，并预计在3月1号，八德图书分馆会正式搬迁过来进驻营运。桃园市府期盼借由与社区紧密结合的图书馆，一方面推广阅读风气，嘉惠社宅和周遭社区居民；一方面也能打破民众对社宅的负面印象，共同发展，让八德越来越好。记者吕婷台报道。位在高雄左营的沥青厂和水肥厂拆除后，市府透过公办都更办法，将新建住宅大楼及办公大楼，未来将作为公务局公园处及挖管中心的办公处所。另外，也会提供社宅和日照中心等公益设施，成为左营的新亮点。位在左营区大中路和民族路口的20号机关用地公办都更单元1，由副市长林清荣和得标厂商进行签约，将新建住宅大楼以及办公大楼，让土地发挥利用价值。现在就有请2位签约人，请签约。是因为经过整个的这个都市计划的两级2审的都市计划委员会的变更之后，同时有2个单元，第一个单元呢，非常高兴我们市政府那么经过公开、公正、公平的评审之后，商发营造我们非常在地的这个营造这家的公司呢获得了最优申请人，所以我们已经今天来正式来再一次的这个对外来宣布，那同时来签约。营建面积大概是2万多坪吧，对啊，600多户，然后还有一栋办公大楼。那响应市政府他们的这个企划，公办都更，把这栋办公大楼捐赠出来给市政府。2、1，请敲碗。这块用地原本为沥青厂和水肥厂，分别在民国98年和103年停止运转拆除之后，短暂作为机关办公室使用。因此，其中一栋办公大楼未来会让公务局公园处养护工程队和道路挖掘管理中心等单位进驻。那么他们总共预计投资53到54亿的经费在这一块基地里面的单元1，同时呢，他们会缴回来给我们。在4栋大楼里面有1栋是我们的18层楼的办公大楼，那这办公大楼是归于我们公园处、养护处以及我们的这个共同管沟的这个中心会进驻。那对于我们的市政府就可以节约我们很多的经费，不只是如此，同时在公益性还包括了0.27公顷，在整个基地的北向
他还要开辟，负责完全开辟。由于这块基地临近国一、国十以及台积电高雄厂，居位相当不错。单元2也已经公告招商，是否重新计算共付比，将提供社宅和日照中心等公益社福设施，来补足地方公益需求和企业安家之用。地块也非常的漂亮，也是0.77公顷。那么这块呢，我们特别从去年把它调升1.18，也就是69.98的这个共付比，把它调升了。那我们也希望是在今年的4月能够获得另外一个这个厂商啊，能够来进来跟我们开发。而另外这个标准的单元2的案子呢，则是作为这个华丽转身之后，要作为公益性的设施，这个是包含的123户的社会住宅以及的日照中心等等。总归呢，这是一段左营的美丽的故事。G20单元1签约之后，是否会依照都更168政策，加速都更整体作业时程，预计117年完工？记者苏焕君、赖昌邦高雄报道。许多人都会汰换家具，为了让废物再利用，基隆市环保局木工班将回收来的各种木板、家具，再翻修成各种再生家具，价格不到市价的一半，吸引不少民众前来抢购。就快过年了，环保局木工班师傅全部动员，产线全开，有人来回打磨抛光，有人丈量尺寸。消出卡准，准备接合。过年即将到来，汰换家具数量暴增。基隆市环保局也将回收家具翻修再利用，价格不到市价的一半。过年期间，蛮多民众会上来买二手家具，然后我们这边的人员就会全部都开始动作起来，然后有时候偶尔都会加班加点下去做，把那个件数赶出来，让民众有的买。不然如果说赶不出来的话，民众可能东西就会比较少，五斗柜、衣柜然后电视柜这一类的。外面五斗柜的话，一般都要5、6千块，我们这边大概可能一半的价钱啦，不会超过一半的价钱以上。经过师傅的巧手，从日常很实用的神桌、衣柜、电视柜，到具有风水意义的招财聚宝盆、文昌毛笔等木工艺品，都是热卖商品。我们这个盖子它香味都会聚集在这里，那这个是聚宝盆，像这个就是那个萧楠的，闻就会有味道。还有小朋友最爱的摇摇马，这里都看得到。除了开放民众选购，也都会捐给有需要的弱势家庭。木工班的产线在这个过年期间，因为因应民众的需求，很多人会上来采购，那我们产线是全开来服务我们广大的市民。我们开放的时间平常是会到9点到11点，下午是2点到4点。每个月的第4个礼拜周六会有开放8点到12点，供休假的民众可以来买。回收我们做的会像比如说像年终的时候，我们会供应给有需求的低收入户，他们提出申请，我们会捐赠给他们，无偿的捐赠，其实也做。等于算是做公益啦。过年前，民众换家具，环保局木工班却是回收家具，重新赋予新的生命。不仅落实环保概念，也让岁末年终让民众省钱，除旧布新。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以上是今天的中嘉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再会。